咦，啱啱发生咩事啊？我哋睇多次先。个灭火筒好似炮弹咁高速射出，击中一架停喺路边嘅黑色 Tesla。佢右边嘅车门同埋车窗即时被撞烂。个灭火筒之后飞咗入车，再喺天窗弹出，成块天窗玻璃跌咗落车头。喺隔篱嘅途人都俾呢个突如其来嘅一幕吓亲。从另一个角度可以见到，一个女人本身在条街道行紧，之后怀疑被巨响吓亲，即刻揞住个心口行开。再睇下马路，有个高速旋转紧嘅灭火筒，好似爆旋陀螺咁，突然弹射出嚟，之后一直碌到去弥敦道嘅马路中间。途人见到都即刻争相走避。事发礼拜二下午大约两点，在尖沙咀山林道四号对开的路边泊车位突然有灭火筒射出。据了解，除了部黑色 Tesla 之外，另一架车的车尾挡风玻璃亦都有损毁。涉案车辆之后已经被拖走，但是地下就留下大量玻璃碎。消息说有目击者见到一个可疑男人由后巷走出来。闭路电视就拍到一个束白色长发的男人手持灭火筒喷出气体，射中两架车之后逃去。警方暂时将案件列作刑事毁坏处理，追缉紧那个男人。